没有受到邀请，我们更是要去。然后第二个，台湾绝对不打悲情牌，我们有愤怒牌，我们没有悲情牌。台湾为什么要悲情？对，我们是要去贡献的。你刚才的演技有点浮夸呀。大王叫我来巡山，加油努力奋斗。参加作为观察员参加世界卫生大会的议程项目提案，我想谈一下这个问题。让我们跟踪一下，在以前几届世卫大会来处理这种补充意向的时候，大会同意要遵循可预测的、有尊重性的、有秩序的程序来处理这个问题。他应该允许各种意见得到应有的表达，并保持良好的大会秩序。这个程序啊，就是每个这个程序啊，它包括两个委员会要发言，每一个3分钟支持该委的建议，还有两名代表团呢也将发言，也是3分钟一个代表团。如果就是两名反对这个建议的代表团。那好，为了便利我们的工作，我建议我们就遵循这个以前的程序，过去的程序。那么我就认为大会同意遵循这个程序了，我看到是这样，就这样决定了。So it will be 2 delegations. 那么，两名代表团发言，我现在请中国代表团发言。中国，请您发言。主席先生、总干事先生、各位部长、各位同事。本届大会总务委员会作出了不将涉台提案列入大会临时议程的建议，中国代表团坚决支持这一建议。涉台提案于法不容，于理不通。联合国大会第2758号决议和世卫大会25.1号决议为世卫组织遵循一个中国原则提供了法理基础，确认了台湾是中国领土一部分的法律地位。世卫组织法和世卫大会议事规则中没有主权国家的一个地区作为观察员参加世卫大会的法律依据。涉台提案违反联合国宪章宗旨和原则，违反世卫组织法和世卫大会议事规则，是非法的、无效的。对于台参与世卫大会问题，中国政府的立场是明确的、一贯的，即按照一个中国原则，通过两岸协商妥善处理。中国政府连续8年同意中国台湾地区以观察员身份参加世卫大会，是中方在当时海峡两岸关系和平发展的背景下做出的特殊安排。这一特殊安排的前提和基础就是坚持一个中国的原则立场和两岸协商。民进党上台后顽固坚持台独立场，
拒不承认两岸同属一个中国，台参加世卫大会的政治基础不复存在。台唆使少数国家搞涉台提案的目的是超越联合国和世卫组织基本法律文件的限制，在联合国系统和世卫组织内制造两个中国或一中一台，是利用世卫大会实现拓展其国际空间、凸显独立主权地位的政治图谋。将世卫大会政治化的正是台湾当局和少数国家。在一个中国原则前提下，台湾参与全球卫生事务，包括参加世卫组织技术活动，获取信息毫无障碍。台不能参加世卫大会，不会出现所谓的防疫缺口，不能把台湾民众的健康问题与台参与世卫大会问题混为一谈。中方建议主席果断裁决，同意总务委员会建议，不将涉台提案纳入大会议程。谢谢。Thank you, China.